爸，咋子？这个烛管中控烂了，那空调出风口嘛？换一个整套100多块钱，我问了一下不贵，换一个嘛，看到好丑哦。不消，那个只要几块钱个就换好了。来，12，你把车倒边一点。我收了还要100多啊。只换那一个，那你要别到几块钱，我有。走嘛，到。好，可以了。你把盖刀给我拿出来。这个可以直接单换一个，不需要换中层嘛？不需要换中层，把盖刀拿起来嘛。很多朋友给我建议说，跟我爸爸买工具盒，不是我不想买，只是你们不觉得吗？这样的工具盒更透明化，我爸爸更方便啦噻，嘎，嘿嘿。这个东西简单，把那高头几颗螺丝取了，2颗，一边1颗取了，然后把那个抠下来，直接换那个东西就可以了。哪里需要换中层嘛？它不是连到一起的吗？它那个空调出风口有单独卖的了嘛，几块钱一个，丢过去还便宜是吧？哦，合起10块。这个但是喊别个换的话，可能也要10块钱。这个怕不了10块哟。差不多，因为发价的话就只要得到好像是5、6块钱个。工时费我在说。说实话，2颗螺丝一扯一拿出来，然后把那个敲出来就可以了。所以说不要一来就换中层是吧？对头啊，一来啥子都换中层，换了换的把车都换了。哦，你看它不是连到一起的吗？简单，它那个可以单独拆开的。封扣起6块。啥子都可以封扣起的了。张师傅，手工费不要钱，主要大家支持我们。尊重手艺人。先卡进来，找准角度，然后再来把那个整进去，要分到左右、上下，装反了是装不进去的。举手指了，到位。好，我的粉丝，假如说有啥子东西，他自带配件，让你免费帮他换。可以啊，但是一定配件呢还是要选好一点啊。不要选那种太便宜了的，像这种啊，只管几块钱。为什么它只要几块钱，而且东西又好？它是保有量大，所以说会很便宜。如果是那个迷你的话，像这样子换个空调出风口可能要几百块钱。那会儿东西我那个东西如果是真的那个煤气着了的话，我就肯过修了。因为那个叶子太落了。这个要修爸爸。那个叫修一下的嘛，能转。能修不换，那个不用换，那个是4体都不在。刚才个就用了，要把刚才一块要切到位置了，在后面拿平底在那剁一下就可以。12，你帮我拿到电筒，哎，你照我眼睛咋子呀？照的。拿到平口改刀在后面，就 OK 了。哎，可以。哎，一来到就换。爸爸，有很多车子的这个出风口都是坏的。它不管啥子车，它只要在上面夹了手机支架，很多都是夹烂了的嘛。对头，手机支架有些夹到高头还搬那种，好就2下就搬烂了。对头。也需要注意哈，不是那么简单。但就是话腰杆不同了，就是那么简单。真的简单呐，车都不会车简单。2颗螺丝，T20的改刀 ，OK 了。我还有一个东西要你帮我修爸爸，就包括像我们那种换下来的东西哈，都要捡到起有用的。12，你还有啥子要拿我修的？就是这个，烧了，充不起电了。拿过来。我的多功能插头。你拿来我告一下呀，把电筒拿来，拿根充电线，还有要显示了嘛，5.2伏。充电线拿2根嘛，我试一下。2根啊？哎，放心。电流都没得。要把电筒插进去了，才晓得有没有电流。不好意思，我有电流。发闪了，这电流达不到里头，里头发响了。12就把螺铁拿来。神仙水应该不要哈，宝宝。神仙水、汉溪水。神仙水。充电器里面呢，这2个电容都爆了。所以说它充电呢就会发闪，已经鼓爆了那2个电容。16伏1500微伏，是高2厘米，宽1厘米。
你就把半元钱拿过来，半元钱没在我车高头，爸爸。在加了氛围灯这个车上面。你啷个乱哭啊，爸爸？这个车子还没装完的嘛。这测试，现在就可以充8个手机。你不测试一下？不叫测试啊，100%靠谱啊，100%稳当。这点儿，好谢谢。又扔了100多块钱，对头。看完这个视频的朋友们，在评论区评论一个，省了100100多。